跟一个朋友啊出了一个西瓜施肥的一个方案啊，这个朋友看到以后就给我打电话说：“柴哥，这个方案有问题，因为里面用了尿素。据他说啊，就是西瓜如果使用尿素以后，这个西瓜不甜。但是实际上原理这个是不是，如果用了尿素以后就会造成这个西瓜不甜呢？我们可以这样去分析嘛。”啊，这个西瓜生长的是需要氮元素的，是吧？那么目前氮元素啊，三种形态啊，安态氮、硝态氮、象安态氮。象安态氮就是尿素。然后呢，尿素在土壤当中通过尿酶呢，转化为安态氮和硝态氮，被这个西瓜去吸收利用了。啊，主要是安态氮。所以说，你这个使用尿素也好，还是使用乙肝里面的氮也好，或者硝酸钾里面的氮也好啊，实际上都是一个氮元素，不存在说你用了尿素去用到西瓜上以后就会造成不甜，不是这样的。另外一个说法是什么？说这个西瓜里面含有缩仁尿，缩仁尿会造成西瓜不甜，这个更没有科学啊。这个缩仁尿呢？如果浓度过高的情况下啊，它会造成一个烧根烧苗的这种现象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使用大厂家的尿素的话，他们缩仁尿这一块控制的是非常有，就达到一个国家标准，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所以说呢，你用了尿素以后说西瓜不甜，不是说是因为尿素造成的，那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是因为你的配方不科学造成的。你好比说。那我这个西瓜，我全部用尿素，我不考虑磷肥啊、钾肥啊、钙肥啊，其他不考虑了，那西瓜绝对是不甜的，因为只有氮肥嘛，是吧？这个就类似于小马过河一样，我们小的时候学的公式，小马过河一样。别人说了啊，这个用尿素西瓜不甜，那你自己都不知道啥原因造成的不甜，你就跟着说用尿素西瓜不甜。你小马你去过河了是吧？那你说个非常矮的说那过河容易淹死，那你就不敢过去了，是吧？那你得考虑到自己的问题，所以说呢，不能一云而云，一定种植啊，一定要有科学性。